Schoology 是西雅图公立学校的学习管理系统，这个系统将老师、学生和家长连在一起，这样我们就可以做远程的教学。如果你想上 Schoology， 家长和监护人必须透过 The Source 找到学生独特的代码，然后可以来建立自己的账户。让我们一起来学习这个设立的过程。第一个步骤，你要设立好 Source 的账户号码。在你设立账户之前，你必须在学生的记录里面注明你是家长或者是监护人。学生就读的学校必须有你的电邮地址，这个就是你的正式电邮。如果你有多过一个学生，你必须提出相同的正式电邮。现在你就准备好设立你的账户号码，请你去这个网站 ps.seattleschools.org， 然后选择 set up 建立账户的按钮，输入你的正式电邮，然后按 enter 进入，看看你的电邮信箱有没有收到来自西雅图公立学校 Source Support 的电邮。如果你没有收到，请你检查一下你的垃圾邮件或者垃圾过滤器。如果仍然都没有收到，请你查一查你仔女就读的学校有没有你的正式电邮地址。当你收到这个电邮之后，请按那个连接，输入你的用户号码，这个就是你的正式电邮地址。自己整个密码，你的密码必须有八个字那么长，同时不可以用个撇号，选择 Enter 进入去自己所建立的 Source 户口。要得到父母 Schoology 账户，你首先要从 Source 那边拿到代码。如果你还未入去，现在就进入 Source 账户，你会见到学生的相、 ID 号码和用户名。在左边的清单里面就可以拿到 Schoology 的代码。复制和贴上或者是写低你的代码。如果你有多过一个学生，你可以迟一点在 Schoology 输入额外的代码。下一步选择登入 Schoology LMS 的按钮。如果你是用 Schoology 的应用程式，在荧幕的下方你会选择 Sign up for Schoology， 登入 Schoology。 现在在 Source 给你的代码输入，然后选择 Continue 继续。在表格上填写你的名字和电邮地址，然后自己整个密码，跟着选择注册你的 Schoology 账户，这就做好了。当你入了 Schoology 账户之后，要增加更多的学生，在右上角选择往下边的箭嘴，然后选择加学生 Add Child， 从 Source 里面加入代码，跟着选择使用代码。如果你有更多的学生就读西雅图公立学校，重复以上的步骤。当你第一次入去 Schoology， 你会见到父母的视图 Parent View。 如果你要看学生就读的科目或者其他的资料，你要转去学生的视图 Student View。 如果你要这样做，在你的名字的右手边往下的箭嘴选择你学生的姓名。如果你有多过一个学生，你在这里就要选择你想看哪个学生的账户。家长的账户是不可以交功课或者看哪些功课。如果你对课程的内容有什么问题，你可以联络学生的老师。用完之后，你可以在右上方的清单选择退出 Log Off。 下次再来登录，你去这个网站app.schoology.com login。 如果你和学生用同一部电脑，
因为有不同的方法登入 Schoology， 你可能会遇到一些的麻烦。为了避免大家的困扰，我们建议不同的人用不同的浏览器，例如一个用 Chrome， 另外一个用 Firefox。 有关更多的消息，请你们浏览我们校区的技术支援网站 www.seattleschools.org/tech-support， 回到去经常提出的技术资源问题，来获得更多的帮助。学生登录的问题，可以去西雅图校区的网站 www.seattleschools.org/studentpw。